Tongun Jiktinana Gundas Marajarba Consulto Tender Tun Bichuji Chambi Sambrando Batam Chidenders Walden Savi Lamaran Bochi Dakshur Pamir Danjuni Quatin Chimburgoni Gibzonti Scoson Trigier Mutu Salde Solon Saunan Zibi comme ça dorsime garo khersa pamakara jimbani kherna sozr namni tirtona jatsa so quartir lama namla solvande zaunan zibi jendu chogni ta tgjilon tornyam bin tamava naqtut tambarabri teljuchen Kondi chukar tobil honchineba Trimidi wadzir javla solvandi Khibshakimchin Rola jipsir tiri Trimidi wadzir yontila tukhtirim zoda Wadsaran honchinam kinam jurupa Jigmidi jali bi javla solvandi Pagban jiktina wanshig tujin chil Rua tarla judbi teda khonan chogo mjirset tondan honchne nan jurupa jigmidi jarwi nyegar solvand shirtar jarwi chibo jawala nartar tibi wamshigu khawar sawan pham chog dungala ron tolorngu jigmidi chuji wan pro solvand Tomava Jivdiksanya Boton Mantil Manurungun Sumundom Zadepa Savlama Dixka Chujiji Stambinimi Javla Solvand Samchokelankor Munjerim Bemala Iconzan Churkiton Bal Honchenepa Nardanalon Suda Zobalim Dilesel Virmidin akwan poro solvandi tonjidir gombi senleva semlapo simnidir ton jinbi ranjalaston ranvar gombi tutsider nipata khartur timnyam shodba voyon ekho domir zala unber shanchivchan kwadjutambi jalam sana salam sadepa savlami javla solvandi Scoson to give Shinji Labdo Sol, Tongi the Gomba, Stockbara Shinjilo, Rixelon Kijankam Salape, Chuzal Domitum Tanyo Bata, Conza Chirki Oro Shiho, Jim Chotan Barnay, Gibson, New Distant Jelsa Quarta Deni, Choman Sosora Kala Churtonaba. Tartigo Dorjin Chansare Gonzadan Woman Chiji Potana Tirsum Sergi Kanji Onid Ransom Chirka Monsum Tonzadapa Savlama Namla Solvandi Ransom Lamatem Biskachila Yetum Jarvaju Chul Hatsonam Ronli Zandemi Bratachudani, two Yermin River Shenji Lo Shertarazonvi, Yelna Tabata, Northern Zimbi Simni Tolvata, Ward Woodosalaram Hibar, Tirsum Dirsanamji, Tuji, Chinti, Aranji the Tolvara Shenji Lo. Namkatam Yambi, Simchin Tamchi Tonta. Yontak Barazubi Sergi, Skevji, Hirngata Damba, Chapter Durjin Chanchimbo, Compos, Daniela Topersha. T. Topershavich, Zubachimbo, Honchinetic, Mundu Tree comes on La Mizalnota, Zimjin Derni, Demjin, and Chabrashibala, Tomar, Laton, Varta, Zonton, Tamaran Jukton, Somio Bali. Titombo Laton, Sonny, Anibar, Zonton, Shabak, Capri. Anibar Zonton, Shabatela, under Zubachimbo, Honchinetic, Tomotion and Gurgundurnum.
소면 라마 담비 잘진 찌르다 진데 지트르 샤완달락섬 타무시 응원도 타만난 거응원도 냠는 응우지 잘그니는 포이트 땅섬요 발리 tombo son niba tamanang gorngondo sheba kapti niba tamanang gorngondo la lam thamchi jerme do chapsan rowa thaba chimbu shenchum chok de sim kitba ngarkinar dugdu jonwa dorji sen khu gumdin tankin tsoksak ba man dibji chikcher tokcho ba kasili tsoksak Stokbi hiran jila shawi tabjin tarbsim babla minan jirton tuyo bali ti tombo nga konta sonne ta tereng kapsa tu babla minan jir shabak kapt ta lamin nan jir shabatila Stokbi yihi ranjila sti gona shenleb jinjugo lamin namjir la nyamsling gonshi lamin namjir nyamsling gona tombo lamam sanyita damba ta chulgi ta kalchene ta lama sanyita damba shi chulni lama ti chiksong go kwadu jita kalchene ta lama ti chusung quadrup de ti tuji or gompa de rang jilla lingon tati rang tuji gompa ti rang jilla ling guna de laminal jurt nyams lingon tila laminal jurdela Stone tin chogjan sardaba yanlag damba berwatana persik soro andeba xsmyon nanga yanlag damba berwacham butter yanlag damba berwala chopam berwi yanlag ta andi shagn sarwi yanlag ta chopam berwi yanlag ta ordba shagbi yanlag ta giwala jis yeron yanlag ta taga nyang le mandavar jusuk soro yan lagta chutin kollo korwa kolwa yan lagta taga ngoi yan lagta danyon nang ta kar nga kong de sonne ta tera ngoi yan lag sha ba kaptis 顶礼但根本上师，祈祷但根本上师赐予心相融之加持。愿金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无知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庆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除首义、中论义、后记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论义，所宣的是论义，所宣的论义乃是大圆满隆庆心地供不供之前行，由无等上师无谬之口传而所作之披露。此又分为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不共内前行。不共内前行又分为诸圣道之即时皈依、趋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委员罪障、年修金刚萨埵、积累随缘自量之共曼迦乐、顿然断除思末之故萨利积累自量。自相续圣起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6个科判，而其中的前5个科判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上师瑜伽。今天所宣的上师瑜伽呢，自相续要圣起正悟智慧，必须要依赖于加持，殊胜加持在修持上师瑜伽，依赖于上师瑜伽。那么修持上师瑜伽呢，首先要寻觅一位具象的上师，那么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寻觅一位具象的上师以后，叫依教奉行，这个也是非常重要的。依教奉行以后，上师的密要潜入之相续。那么上师的密要潜入之相续，就必须要修持这个上师瑜伽。那么修持上师瑜伽又分为明观资粮田、七支供和专心祈祷分三。而明观资粮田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七支供。那么七支供又分为顶礼支、供养支、参会支、随喜支、其经常转法轮支、其经不入涅槃支和回向支，分七支，而其中的6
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7回向之。我老说他这个，别人我啊，我语言了我下巴个干的，这个，的，我啊，生都记得，什么子的子呢？给予啥哇这个。我的日怎吧？这个日怎吧的人心情动了觉得这个动了，你家里站呢对吧？个觉得这个对吧？你给。니가 토비 칩들라 챔그 르모도 인지들라는 다 dim요 르모와 신레스 今天所宣的是回向，所谓的回向就是一座的善根，一座的善根是让一切众生远离苦因和苦果，得到安乐因和安乐果。如此就是从心中回向给一切众生，就称之为回向的。我也得是，得我的一个都过那里，我的，这个我的马西那。这个人格的讲对话是讲的讲多巴的不同的人，我是觉得感情的人生，他别人都是个个是。实是要做回向，如果没有做回向，自己所欲求的安乐是无法得到的。因此，这个回向是非常重要，而今天所宣的也是此法。我也得，卡上都是说个，我的马心呐，他那个人个实际的给啥的，真正的人，我心呐。захчитер гивант там мазатпа верна jamsu нантана читипа жерна тага jamsu мазак вард читипа тон мазапата jamsu нет читипа мавжерна читипа тон нате кам роджила lammo se gunrea tam yin sart karsa luri jamsu jibin dogne na teru son ri long de change ta na sik taga so ni hont son yona ngowa mafsena rola gundo chen drive menjong sel taga karsa dragon Stuparmbuchi Jalni, Tendu, Son Yotsel, Kartskonde, Sheta, Tena, Ju Muante, Gonri son, Turson, Kartson son. Taturta, Terenke, Caps, Yena, Ta Muante, Mot Chesagoner, Gosertan, Rngua, Shilukte, Tateren, Denetere, Atishayon, this. 昨天就讲解到，善根如果不做回向的话，那么有漏的这个善业，就是说享受一次以后就会耗尽的。如果对这个善根做回向的话，那么在有漏的善根是没有穷尽的。那么昨天也讲解到，就是比如说这个水滴放在大海中，那么大海为干枯之间，那么这个水滴是没有干枯的。如果这个水滴没有放入大海当中，那么这个水滴很快就会干枯的。那么此在这个这个海会清文经当中用的校正的。同样的，那么二字已圆满，如果没有做回向的话，所欲之果是无法得到的。那么此一生之功就拜仁波切如是所宣的。那么如是所宣般的，而今天就是说回向，那么回向的方式，那么回向的必要，那么继续今天做讲解的。
Otter. Dinaran give up Shiba, Zobi Shanchip, Jir, Manjir, Movie Lila, movie one Li Shonwa Joa Yenus. Dipsi give a Chisum Jachiva Sarjam. Movie Kama Abjirna Tari Lamte, Mundruti, give he Kamba Lombi Jalni. Dipsi Giva Tamchit Loma Tan Yempi na Yempi Semchen Tont Molum Jachimbu Tub Jil Somba Tivzin the Runk Pama Tan Nimdi Lasubi Chiter Giva Shipatan Shol Lasubi Tonte Giva Shipayan Mangu Shipayan Manguna Motobla, Una Chetranguba的头吧，因而也送。因此，自己所行的善法能否成为圆满菩提之因，就取决于回向之力的。无论积累多么广大的有为善法，但是如果没有以回向来加予，就不能取入解脱道的。诚如卡隆巴格西所说的，一切有为善法来无际的回向众生，方得广大利，而且为自己的父母亲友等做法事，以及利益亡者等而做佛事。如果不做回向，他们就不会受益的；如果回向给他们，就会获得所向往的受益。我也得。Tata rang giva shibate zobi shanchip topi chetla rngua shigonre rngua rang giva driband zobi shanchip topshik jir Jota Manjota Rnguan de la Tuanris。那么自己所做的善根应该回向给圆满真的圆满菩提。那么就是自己所做的善根，就是能不能成为圆满菩提的因，完全取决于这个回向。哦呀，对。人个给瓦的知道的都，我个这个马人呐，Zobi Shanchip Topsik Jir Manjoneris。如果自己所做的这个善根没有做回向的话，那么无法成为圆满菩提之因的。我也对。得人个给瓦知道的 Zobi Shanchip Topsik Jir 你就们觉得我个是马人个切不知识。那么自己所做的善业，那么能不能成为这个圆满菩提之因，完全有没有以回向所摄受？哦，也对。卡子那中间马特呢，我这个我跟他们谈起来，那么人不这个，他的送个呢，那送不呢那，莫能个过得端，第几的呢，那么人不这快点讲个送个，而我啊，都莫能这个马人呐。但Gisa Driba Tamchit, Loma Tant Jonerin, Tifsherna, Tarnoa Molam Zinji the Galchi son, Lamarambuchigan, Toxon Oxy。那么昨天在给藏族弟子讲解喇嘛仁波切的这个发愿文知识，喇嘛仁波切就这样提到：如果所做的善根没有被这个回向和发愿所摄受，那么就很容易成为这个无记的。因此，以回向和发愿摄受是非常关要的。如是做了教诫。我也对。等的第四节给我这咱们这家去哇的实际呢。Rngovi kaz mabjirnan tharui lamta topsikon jir te manjon reson。无论积累多么大的有为的善法，但如果没有以回向来加予的话，是无法取入解脱道，也无法成为解脱之因的。我也对呢。这个dipsi jir geva tamchi gipsi kamlong pegi jalni dipsi jir geva tamchi loma tanyen bena semchin jitondo molum jachimbuto debko molum jachimbuto on ti siga zango tundo son res。
康龙巴格西也说，一切有为法来是无记的，回向众生访得这个大利的。那么一切善法都应该回向给众生而已，回向做摄受。哦呀，对。대신 다른 그 파마다 님들라서 비치데 기와시바다 후라서 비 돈데 기와시바요 마음이나 못도 쯧터도 응우나 쯧터도 무바테스터도 기와트 기우사와트 톰리스 同样的，为自己的父母亲友等做的佛事，或者是你以亡者等做的佛事，如果不做回向的话，他们是获不到利益的；如果回向给他们，他们就能获得所向往的利益的。哦呀，对，这个当时我去拉玛仁波切个，俺去接触上这个会那后这个接触上呢，他。东部后头来接触上这个，他这个给娃的直接的，他们的接触的上，他这个国母直接难着，他很多这些个直接难着，这个这我这个另外个当个直接难着，接触的上的直上，这个接触他是直接上这个。这个即使的我他认识的呢，我们的张某基上的上的，认识的他这个像查这个大人空个给我毛执啥啦，他空个现在后的刚那些啊个是，对拉马人不接这的，这个拉马人不接个。다 다른 책 천된 뒤돈다 기와드지데 인직스 잔스 가다 응와 몰음 떡자즈 지기도나 마르토 다른 쪽 기와 몬즈 드브즈다 응와 몰음 떡자즈 마이나 주 천데 띠기 기산데 띠 모텀너리네 比如说喇嘛仁波切大安赞，那么以前很多人就是祈请转生相，那么转生相第一次喇嘛仁波切就会要求他们去做佛事的，不管是财务上的佛事，或者是钱做佛事，或者是让子女身体就是生育去做佛事，就会做的。那么做了以后呢，就是第二次就说他们就说我做了很多善根，那么现今他们的家人亡者就是投生的好处，就是喇嘛仁波切说哦，你们所做的佛事非常好，非常殊胜，但是此所做的善根如果没有以普香行愿品或者是回向法院来摄受的话，很难陈述的这个亡者的陈述亡者的受益，也就是亡者无法受益的。因此，这个应该也是说回向法院。哦，对，为那我这个帕曼的很就可以，人家帕曼的很可以，帕曼的很说那他帕曼个讲他啦，这个money多个可以。만에 추초 몽 돌고까지 더 많이 추초 몽보 조더 와까지 더 긴담바 야라 꼼초란 초바 시까지 더 말 난혼라 짐바 더다 지지 관주 몽고 시까지 다티 기와yon 어리스나 기와yon 다티 기와 드럽다데 제가 파마데 디와 잔지 생금라지 고카지다 라 기와 몽즈 드고다는 그더 제가 파마데 디와 잔라 제너지네 제는 마리소 더 디 기와한테 다 파마 심진 탐지 늪속 디와 잔지 생금라지 쳇데 라 무아 다 몰음 신나 다티 기와트 금지부터 파마심친 탐진 늪속 디와 잔지 생금 다는데 지 탐느리 디 기와트 금지부 더 무아 마신나 지 탐는 말이 그거는 기운 디부터 톱 탐는 말이 무아 시지도 깔치는 레스
比如说，我们的就是父母亲去世，那么去世以后，对父母亲会做很多佛事，比如说用很多钱，就是刻玛尼石，或者很多钱就是印这个玛尼金漆，那么或者说做很多其他的这个上供三宝，就是下施乞丐，也是用钱财，那就是做很多佛事。那么做很多佛事以后，此等是不是善根呢？是善根。那么以此，那么就是说亡者的父母能不能就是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呢？是很难往生的。那么因此呢，怎么样的是以父母为主的一切众生呢，以此所做的善根者，必须要就是做回向和法愿。以回向和法愿所摄受的话，那么以父母为主的一切众生，那么以此回向和法愿力呢，就是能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我也对，那后所个顿的人个帕玛的念着拉苏比切的给我些巴的，后拉苏比顿的给我些巴样，忙为那没特那人。Muna na chitring ba tetar的 top joneri son de teresic。因此，此主也提到了为自己的父母亲友会做佛事，或者为你以亡者等所做的佛事。如果不做回向的话，他们是不会受益的；如果回向给他们，那么他们就会获得他们所向往的这个利益的，也是此意。我也对，Giva count na. Ngua ke citizen gojita karchejita hakuna giva count na ngua ke sig mazna ter giva tamchit loma tang jo jita hakuna。那么所做的任何善根，那么必须要以这个回向所摄受的。那么这个大众知道了，非常重要的。如果所做的善根就是没有被回向所摄受的话，那么就会成为无记的。那么这一点大众也认识了吧？我也对，用。对，但我用把经济中间那有比较那么就中等的，三年就读出来深圳的，深圳把的那双语知识也当俺家过呢，中等的啦，三年用把经把的中等的考起来，三年培育给咋的，你那么了我玩知识，中等的今天现在钱那么深，用把经比给咋的钱那么了。就是我上边，人那么样比中国就问的这个帕玛那么样的，生理理解也都是几万颜色。我那时我是比第是亲那么讲好吃的，我是我说呢，人那么领导到那边，我才呢我没不不认都是呢。中等的这些呢，亲那么领导是比第是我才估计。因巴拉，弟弟我才呢，他领人才，我妈才呢，他领人才的，我才这边，我那我他没的，我那个人呢送，所以我目的也得那么。我还是话了，我也要把经济就那么整的准备，中等的这些呢，钱那么整么个，那到街上去拍嘛，那么也都是几万元的，那到给，那是0人民币，而给啥，我给啥，我说呢，我那其中我是比中等的这人办的给啥个，这个也都。जिस सों ये तक लिंगन में बात थोड़ी देर थोड़ा कुछ सों बा सों पे ये तक ते तक चेंपू दे समझे लायर ते चेवर सों बा देव जन ते रेसों。从前，光年城的人们准备在第2天迎请师尊供养物斋。前来迎亲的人们离开之后，有500恶鬼来到师尊面前请求道：明日光年城的人们供养师尊举眷属无灾的善根回向给我们吧。师尊明知故问：你们到底是谁呀？光年城的人们的善根为什么要回向给你们呢？那些恶鬼回答道：我们是光年城这些居民的父亲和母亲，以吝啬之意而转生为恶鬼。师尊说：那么明日回向时，你们再来，我再也可以做回向了。
恶鬼们说：“我们投身为这般低劣的身体，感到十分的惭愧，实在不敢前来。”那么师尊呵斥道：“你们造恶业的时候本该羞愧，可是那时候你们却不知羞耻，而现在已经投身为低劣的身体，惭愧又有什么用呢？如果不来，就没办法回向给你们。”恶鬼们连忙说：“我们一定会来。”说完便离开了。第二天回向时，那500恶鬼前来祈请将善根回向给他们。广莲城的人们惊慌逃窜。师尊说：“诸位不必惊慌，这些众生是你们的父母所转生的恶鬼，他们是这样说的，能否将善根回向给他们？”人们回答说：“既然如此，无论如何也要回向给他们。”师尊便回向道：“以此世诸善根，远比离恶鬼，离恶鬼立身，获得善取乐。”结果那些恶鬼死后都转生到33天。哦呀，对，他到现在给咱的我习惯的那么多。忙米那没头路个，这个龙，这个我，但中等的就比较是中等的个，那到送啊，有那里是，我嘛是那没头那里送就得龙的当地呢这样的里是。那么如此般的善根必须要做回向的，如果没有回向的话是无法得到的。那么此你本师注释知识，那么所宣的这个教也有以此而做的校正。哦，也对。대신에 집선 밀리산이 저러라 곰비 곰친돈 소아주리온다니 세년버자위 팀지요 팀지진에 봉와인 송와따르드리스。此外，至尊摩拉日巴尊者也曾经说：“三间进修大行者以及供养之事主，比而具有成佛缘，缘其精华及回向，如是所宣。”哦，也对。大体上的我是把的，做比上去就觉得我是把了呢，可是没办法比别人就最成功的。但是买不可是啦。电信节这面plan的我都真把日下话的得巴里，只是都当这边开始上啥吧，搞不出来没办法，电着家里送西送说，西送的意思。这样做回向要成为圆满真等觉的因，还必须要以三人无缘智慧所摄持的，否则如果被三人实质的购物所燃，就叫做具度回向。如回集军中说：“犹如使用扎度风味时，佛所愿意拜法以复燃。”如是所宣。哦呀，对，这个，但的蛮觉得我一次下巴个，我一次，但群众我过的意思。我一次下巴个这是。以下是如何去回向之理会回向的方式。哦呀，对，这个我是把的做不上去就接如果呢我是把了呢可是没办法比别人去牺牲过的。可是嘛，没办法比别人去这个人呐，第给咱的想去偷袭个劲儿，就那意思。那么所做的善根要成为圆满菩提之因，那么必须要做回向。那么回向必须要以三人无缘的智慧所摄受的，如是而以三人无缘的智慧所摄受的话，能成为菩提之因的。我也对。可是苗这个我这个马上呢，想去偷袭个呢，劲儿没就那意思。如果没有比三人无缘的智慧所摄受的话，那么你所做的善根，那么无法成为菩提之因的。我也对，这个可是不得顶不进吧，电信节这么个plan呐，我的啦。我得真把心的意思。如果三人被实质的这个购物所燃的话，那么此回向就称之为具度回向。哦呀，对，
다 드빨리 제스터는 뚝단 디비 카지 zanzava karbo chula mugba tender jari son shikson bars 단드 querna kursum mimiti ngwa ka mazan da kursum bo denjin ji chima ka lan sonna timyo ngwa tukjim ba sinre 또 ngwa tukjim ba singdu ji chimzirina quer jokajida tukdan jinz ka zama zionz ziva tart reziko 那么，如回经军中云，犹如使用扎毒风梅时，佛所愿意百发亦复然。那么，此为何因呢？比如说所做的三根回向之时，如果没有能以三轮五缘的智慧所做，而是以三轮实质的这个然无所过而做回向呢，就称之为是居多回向。那么，居多回向，那么一次呢，那么此是怎么样的呢？比如说你们所食用的这个风味的食物当中有毒物般的，如此般的。哦，也对，会拿코스마 무미게 히럽게 지그진다데 더 조비샹십 톱식건데 제른조건 코스마 무미게 히럽게 지그 마즈나 디 기산데 조비샹십 톱식건 제르먼제네 회나 체르지나는 코스음부 미미게 지그 마즈는 그 응완데 회나 뚜단 디비 자마 ziva tavar de reason tugdan dibi zama sing tu chimzrizina querna tug zama sgnena tugz jiyona ti zamat zavik kaps zamat jimbo zinreta tg zamat zi tsar sontig zamatina de tungjiyona kona tuk rang te lila nasa suzir toyon res huitan res 那么所做的三根，那必须要以这个三轮五缘的智慧所做，那么这样去做，能成为圆满菩提之因的。如果三轮就是说没有被五缘的智慧所做，而是以三轮实质的染无所勾的话，就称之为是居多回向的。那么也无法成为这个菩提之因的。那么三轮实质呢，犹如这个杂毒的风梅石。那么杂毒的风梅石呢，刚吃的时候虽然很好吃，但是因为剧毒之故，那么吃完这个风梅石以后，最后你的身体就会疼痛的。因此呢，也成为此因的。我的，但这个日子呢，可生不的丁本辛巴这个过年，我现呢，第丁辛的对着。kuna dimber jimba de tur dimber jimba z tuk de let ne de ti ngwa de tartuk na taron ti denjin de tuk de let son ke de khorwa ke dungal de nyong gon res 那么此为何因呢？就是三轮实质。那么三轮实质回向的话，那么实质就是毒。那么有毒的这种三轮实质的这个回向的话，那么仍然这个人会的痛苦，仍然要遭受的。我也对，这个苦生不个电信的名字个个呢，苦生number 没多把个 hirap 个这个人比过年我话是呢，第코스음 뭐 짐바요는 말이네. 또 응오합시나 디 안타르틱 리그 조비사지지 공모 톱식건 전존을했어. 对三轮无有实质而回向之时，以三轮就是无分别智慧而所塑做回向，那么以此因呢，最后能得到究竟佛之果位的。哦呀，다들 코스음부 깨르지나선 코스음부터 kēn ngōji kēr gīsā tāq sīk sīchit ngōwi kānzak tāq nī jīshir tā ngōwi āgmīl tāq sīm tālān tāng khur sīm bōsīng dī jitar hīsīng 所谓的三轮，就是指所回向的善根，为其回向的菩提伽罗，所回向的对境三者。哦呀，对，ngōji kēr gīsā tāq sīk ngōsi yil sīmchīn tāq nī ngor jir gisak sambutala kursam sin ris
那么就是回向的善根，回向的对境一切众生和回向者，那么就称之为是三人。我也对。但我这个给咋的呢？我是一了三千的，但是个呢，我与刚是生不得，丁巴金巴，这他们都那丁这打的买的是，而金马当没了，打的我是觉得了，当。那么对三人，那么所回向的善根，其回向的菩提伽罗和回向的对境的一切众生，对于此呢，就是没有实质的、没有实在的这个执着的，而三人是如梦如幻般的，一次做回向就称之为是无缘回向的。我也对，第三步对面的多比，希尔基、真比我对面。Nguti sositio sander monvena, arngonti saji dans chanchip sanwatak, jetter tungu batir tungu nyamna, nyamne nguna, korsmiontak ngui kucheti, kuchon ris. 当然，三人一真无智慧的摄受，而摄受的真实无度回向，在凡夫菩提时是根本无法做到的。所以我们应当观想往昔的诸佛菩萨如何回向，我们也如此回向。那么这种回向可以代替三人体空的回向的。我也对，但的今天把个我是那个呢，今天把个我是，的群里头呢，当kursim po nela rangin mi pas que ngoa shida goner tina ngoa shi goner ngoa shi goner tan ta tirta li tombo was que kursim nola rangin mi pa tirta khirb zig zig de ngoa shid matamna那么此回向就称之为是随身回向，那么就是显而无自性的做回向，需不需要做？是需要做的，但是初地的或者是初学或者是凡夫地是很难做到，也就是显而无自性以智慧摄受回向是很难做到的，因此这个应该做随身回向。我也对，当苦心用这个我对当几生吞巴个我一路的起来呢，东西来讲，只得你比三级中等的那么几用是五百当，只得马上比三级那么几用是520当，只得就比三级中等的那么几用是520怎么？第二生的大概就用是520。samban de goni ngwa sina tat ngwa tugme pa maritan jintam ba senere ne te ngwa tugme pa ke kochon jon res。那么随身回向，那么以何种方式而做随身回向呢？35佛忏悔文当中就说，过去诸佛如何回向，未来诸佛如何回向，现在诸佛如何回向，我以如是普作回向。那么此回向呢，虽然不是这个无度回向，但是可以替代，也就是以随身回向可以替代无度回向。我也对，总是来讲，讲话了话我只得人听不懂，更多人不点人的他根据就是到了这。Givan dadak tamchi raptor ngo shison batar的，但今天把我生的地么子的事。如普贤行愿品中云：文殊舍利勇猛智，普贤回心已无染。我今回向诸善根，随彼一切常修学。那么真实的随身回向应该是如是。哦，对。第二呢，Giva 做比上去的接人接位。غنت مانچ پانن جموي جي يونس تباند كنا لا رغلي بايم بي نا نمبا كنت مبرت شاغو سون تيتا نمبا كنت موala مبرت شاغو نريس 可见善发成为圆满菩提的因，
菩提之因的无无要诀，唯有依赖于一回向，因此这一戒心。所以我们应该时时刻刻静静做回向的，应该是时时刻刻都要做回向的。我这他第能个要给加不着呢，我真正把个他都没把个我是可是没有个我就是把的里头我是个他们马里用他们马里等这个我真正把这个他这个地当南把跟的人家的对感情的日子过的日子，应该时时做随顺回向，因为无度回向或者是三人清净的这个回向，初学者是很难做到的。因此，这个呢，时时都要禁欲，那么随身做回向的。然后老师他这里呢，这人个就是这样去认识。今天的法就讲到此。这是当地我过路当我个人那个人过去的。马人那个军的，我个可是没有这个我过去的，可是没有这个我的马有那这个我今天把的过去他的讲的说的，等的的那把他们之间突然就过去。那么需要回向，那么回向之理，那么回向必须要具足回向之理，没有回向的过患。那么三人清净做摄受而做回向，如果三人清净无法做的回向，应该做随身回向。此等之理以上已宣教完毕，希望大众铭记于心。我也答对。Sunam de tamchir ziba ni de tomni ni be janama pamchi jiga nanchi valve chuba chibin sole doa dulvare go